你就说这湿滑不湿滑吧。如果说要用 iPad 来看漫画，在我使用了多款 App 以后呢，最后留下的只有这个可达阅读器了。今天就来和大家分享一下我的使用体验。首先，作为一款漫画阅读器，丰富多样而便捷的文件访问就显得是非常的重要了。点击右上角的加号呢，你可以通过 WebDAV 和 XMB 协议连接家里的 NAS 设备，实时读取你多年的收藏。它还提供了 OPDS 协议，这样方便连接其他的一些漫画库应用。当然，它还支持云端网盘，这年头都是标配了，不然都不好意思和人打招呼，是不是？比如我自己就是添加了阿里云盘。另外呢，除了以上的这些途径呢，还可以用 WiFi 从电脑无线传输到设备。它甚至还支持直接读取移动硬盘导入文件，比如我用 USB-C 连接我的硬盘到 iPad， 选择导入就可以了。当然，如果你是 Kindle 用户的话呢，那么对 Mobi 文件一定不会陌生。可达阅读器对它的支持也是非常的好，当然也包括其他的一些常用格式，比如 zip、RAR、EPUB、PDF， 包括 7Z 这样的压缩包。我选择使用可达阅读器还有一个原因是它优质的阅读体验。我最喜欢就是这个翻页效果了，湿滑程度就像我在看一本纸质漫画书一样，手指在哪里，页面就翻到哪里，非常的跟手。可达一共有3种翻页效果，点击屏幕中心即可呼出快速的设置，可以选择不同的翻页方向和效果。比如非常有特色的纹理效果就很有意思。这里还有个很有趣的场景选择雨中，烟火，包括车窗，让阅读更有意境。你们一定也发现了最上面的画质增强选择，是的，它就是 AI。可达阅读器也紧跟前沿技术，使用它可以对那种画质不太清楚的老旧漫画做一个画质提升，越是画质差的效果是越明显。在设置里面也有很多个性化的选择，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喜好定制专属的阅读体验。另外还有些小技巧也和大家分享一下我们长按屏幕任意位置可以触发缩放，哪里想仔细查看就点哪里。在阅读模式下，长按屏幕底部即可进入页面预览选择，方便我们快速的进入到感兴趣的位置。我知道你们总有一些不太方便的时候可达阅读器也为此准备了隐私模式，长按底部 Tab 任意位置即可激活，输入密码或者是 Touch ID 锁定，这样下次再打开可达的时候呢，就必须解锁才能进入了。再次长按底部就可以退出该模式了。如果你和我一样，有时候就是懒得伸手去翻页，是的，我知道肯定不是我一个人。如果你也是的，弹幕可以走一波可达支持 Apple Pencil 双击翻页，也能支持蓝牙游戏手柄，只要是可以连接你的 Apple 设备，无需任何设置即可控制可达。由于篇幅的有限我实在是无法把可达阅读器的每一项功能都展示给你们看。不过你们现在应该对它有个初步的了解了。可达支持 iOS 和 Apple OS， 通过 iCloud 自动同步所有的设置和书架中的阅读进度，对苹果多终端用户非常的友好。如果你也是一名漫画爱好者，不妨试试这款应用，相信不会让你失望的。感谢大家收看本期视频，如果你喜欢这期内容别忘了点赞、订阅和分享我是小鹏，我们下次再见，拜拜。